说真的，你最近是不是有偷偷的去韩国录黑白大厨？不是那个，是吧？是不是？就他嘛？那个不是我啦。你现在真的是综艺咖、欸？不是啦。阿牛还是有。还说你不是？上次我们得了那个金钟主持人奖，我发现怪怪的，你的人生变怪怪的，对不对？你变成综艺咖了？不能这样讲了。我骨子里还是 rocker， 还是有点 rocker， 只是说。我有时候会忍不住想要来点综艺，这样 rock 又有点综艺，是这个是什么意思？卡紧张了，卡紧张了，你可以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吗？不，让他示范，下面给 rock 示范一下 ，rock 加一点 rock 跟综艺感 ，OK 可以。吴宗宪的三 D 妇女写满新年信。曾国城八一相差三十岁还是有默契，洪恰恰口号孙苗可立，台湾新的唱歌给你听，派吹客是实力，风格鲜明又犀利，吴宗宪陈汉典黄路子一在颁发综艺节目奖之前，我可以冒昧问你一个问题吗？什么事？说真的，你最近是不是有偷偷的去韩国录黑白大厨？不是那个，是吧？是不是？就他嘛？那个不是我啦。你现在真的是综艺咖、欸？不是啦，那个都闭着眼睛讲，我是张开眼睛，你看我眼睛那么大个。哦，你哦，对哦，你有张开眼睛。有、哦、有、啊，对对对。何况我也不会讲韩文啦、啊。哦，对他讲韩文你不会。对呀、啊啊。抱歉抱歉，搞错了，颁奖。不是我。好，颁奖颁奖。안녕하세요저는김도훈입니다얘는도로크레대상홉보자같이보시죠잠깐还说你不是。